美国农场易兔商业地产最新上市项目，我们将推荐特价农场、特色农场、特大农场和低价农场。我们是美国本土专业团队商业地产经纪人，我们生活在农场里、岛屿上和湖岸边，带给您不一般的美式田园生活。欢迎订阅、点赞、分享我的频道，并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疑问，我将在周末问答节目中详细解答您的提问。
高级会员费在成交后可退回。所出售项目的详细信息和留学移民信息将发布在付费会员专享的微信朋友圈。微信营山谈的全拼2008。不想付费的朋友请不要加此微信，非常抱歉，因时间有限，我们的商业地产经纪人团队、移民律师团队、美国教授团队仅为付费会员提供服务。欢迎付费加入会员俱乐部，普通年度会员费$138或888人民币，高级会员费每年$588或3888人民币。Zeller 付费邮箱 yingshanmanning@gmail.com， 咨询与付费微信营山谈的全拼2008。您付一份普通会员费，可同时加入6个会员俱乐部：美国农场俱乐部、美国 E2 签证和移民俱乐部、美国留学俱乐部、美国股市币市投资俱乐部、美国实习就业俱乐部，并定期组织参观活动。高级会员可无限量带亲友加入，1年内成交后可退回会员费。更多详细情况请查看视